300年前，中国唯一一个敢向西班牙宣战的男人，差点就改变历史了。中国历代封建王朝的末年，不堪战乱的普通百姓和权力失落的前朝贵族纷纷移居海外。由于地缘上的毗邻关系，东南亚成为中国移民的迁徙的和避难所，因此这种迁徙历史上称为下南洋。但真正意义上的下南洋是从明末清初开始的，到清朝末年达到高潮，到1905年海外华侨总数已达700万人。可以说从很久以前，与我国华南一海之隔的菲律宾就是中国人出国迁居的目的地之一。三宝太监下西洋后，中国的威势远播海外。当时菲律宾的几个国家每年都会向朝廷缴纳大笔供奉，借此维持贸易关系。16世纪中叶，由于此时的大明解除了海禁，所以前往菲律宾定居的中国人越来越多，而选择在菲律宾殖民的西班牙人则对中国人十分不满，双方时有冲突产生。随着矛盾逐渐加剧，加上1603年菲律宾当地流传着的古怪传言，明朝皇帝打算借着移民的名义在菲律宾驻扎，然后找个机会将菲律宾纳入版图，侵吞这里的黄金。西班牙人本来就与中国人矛盾颇深，如今更是忌惮想要开疆的中国人，所以流露出强烈的屠戮华人的意图。同年十月，身处险境的华侨们决定先发制人，但是由于装备低劣，加上这群华侨都是平民出身，没有战斗力，所以起义只持续了40余天便遭到打压。之后战况逐渐变成一边倒的形势，在菲律宾政府的煽动和蛊惑下，大量外国人都参加到了对华人的屠戮中。根据统计，当初至少有20000华侨惨遭杀害，并且大量屠戮中国人，对菲律宾当地经济造成了毁灭性影响。本来就缺乏物资的菲律宾经济体系崩溃，连政府部门都得靠着向各方借债度日。之后西班牙人害怕中国与菲律宾之间的经济贸易无法开展，自己无法从中渔利，除了这个因素外，西班牙人更害怕会引来明朝官方的报复。为了缓解双方的态势，西班牙驻菲总督做足了表面工作，将此去华人商人的财产交还给其家人，然后还让幸存的中国人给明朝写信，借此将自己的罪责推脱出去。另一方面，西班牙还派遣了特使奎瓦等人前往中国协调。在奎瓦辗转抵达澳门后，有中国富商接见了奎瓦，并表示会帮助西班牙从中协调，促使两国继续保持友好的贸易关系。虽说明朝已获知了华人在海外惨遭横祸，但却始终未有所行动，因为在这一时期明朝刚刚结束了三场大规模战争。虽说在这三场大战中明朝大获全胜，但却因为三场战争的规模太大，几乎耗光了国库，所以根本没有余力替同胞报仇。奎瓦在东方的所见所闻传进了西班牙的耳朵里，让西班牙人越发自信，先前害怕中国人会报复的担忧烟消云散。可以说是明朝的纵容使得西班牙人变本加厉欺负华人。在1639年华侨揭竿而起，公然对抗西班牙，这一次的西班牙人毫不收敛，再次屠杀了无数华侨同胞。在听说了海外同胞的悲惨境地后，坚持与满清做斗争的郑成功给当地华侨商人写了一封信，要求立刻停止与西班牙的合作。此外，郑成功还谋划着攻陷菲律宾，杀鸡儆猴。后来在郑成功打下台湾后，底气充足的给菲律宾总督写了一封亲笔信，信中的内容就是谴责菲律宾政府无作为，甚至参与对华屠戮，命令其务必改正。但是丧心病狂的西班牙人并未将郑成功放在眼里，反而变本加厉地进行了第三次针对华人的大屠杀。郑成功听说此事后震怒，一面将逃到台湾的幸存华侨安置妥当，另一面迅速组建军队，打算以暴力手段震慑菲律宾与西班牙。另外，郑成功让华商领取政府令牌和国姓爷，其号以帮助保护华人在海外经商时的安全。可以说
在当时却有很多海外华商采取此法，而得以安全出海经商。此时听说郑成功要替死去的华侨报仇，整个菲律宾岛上都弥漫着一种诡异的气氛。正赶上大量荷兰人移居菲律宾，岛上西班牙人的下场似乎已成定居，菲律宾民众借此机会揭竿而起，公然对抗非法殖民的西班牙统治者，感到形势已无法逆转，所以做好了从菲律宾撤退的打算。可惜郑成功还未大展拳脚，台湾郑家就出现了内乱。在整治了内部矛盾后，郑成功的身体每况愈下，还未开展复仇大业便病故了，由他的儿子郑经继承家业。郑经上台后一边与西班牙人展开交涉，另一边则筹备着海军，谋划着继续父亲未完成的事业。原本郑经曾两次打算给西班牙人一点颜色看看，可是1670年和1671年郑经的远征计划纷纷被其他因素破坏，最终未能成功出兵。可怜的是惨死在西班牙三次屠戮中的华人难民。西班牙人原本忌惮的就是实力强盛的大明，可是万历皇帝却并没将这件事放在心上，间接导致了西班牙人对华人的态度越发恶劣。郑成功父子不忘初心，却苦于接连三次出师未果，不能替华人同胞报仇雪恨。可以说郑成功的舰队在收复台湾的时期是很强大的，即使荷兰西班牙的舰船威力稍微先进了些，但是他们的舰队数量根本无法和郑成功的舰队抗衡，打下菲律宾绝对木有问题，那样的话历史就会改写了。以郑成功的秉性决绝，对不会让菲律宾做藩属国，而是收复，因为那里生活着上万的华夏同胞。参考资料，向西班牙宣战的民族英雄郑成功，郑成功的舰队有多强大。